前就拟好的稿，正方不错，正方有对于这一个可能反方刚刚的这一个论述再去把它加到你们结辩里面。可是通常来讲，结辩是先前就已经拟好差不多的稿了，就是它是一种背稿的一种概念。你要加进来很好，可是你加进来之后，反而让你有一点口疾，或者有一点讲的不够好，这是蛮可惜的一个部分哦。好，那接下来的这一些东西，比如说这个有一些辩论的小技巧，辩论小技巧的部分，可能就时间的关系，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来找老师，自己来找老师，那老师可能就不讲太多，大概讲一些问题啊，比如说这一个，请问一下，动保法是不得伤害宠物吗？他讲的宠物是指，应该是猫跟狗吧。我们动保法第12条应该规定的是不得斩杀猫犬及贩卖其屠体。没有，它是只有要宠，没有说是任何一种。不对哦，动保法12条里面明讲是不得宰杀犬猫跟贩卖其屠体，所以其实我们的动保法它真正在保护的是猫跟狗。如果老师没有记错的话，动保法上面其实是把猫跟狗特别提出来。在台湾，动保法的规定不可以吃猫跟狗，没有，他是说不可以杀猫，不可以杀狗，也不可以吃它的屠体，就是被杀了之后的这一个屠体，就是被屠了之后。所以注意到一件事情哦，这可能跟各位提一下哦。这一场辩论其实它不是一个很正规，它的题目不是非常的好，因为这场辩论其实以现今对于台湾来讲，对于台湾来讲，它的价值观是偏向正方的。我们刚讲基于人权，基于这一个自由的方面，它对于反方是一个比较弱势。比如说讲，反方可能提到说，狗有很多功能，基于狗有这么多的功能，我们不该吃它。那为什么我们现在吃牛呢？是因为牛的功能渐渐的降低了，对不对？请问一下，猫有功能吗？跟狗同样功能，比如说，猫会看狗，会看门啊，不会吧？你叫猫来，猫不见得会来嘛。你猫会弃毒吗？也不会。所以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吃猫？所以你会发现反方在这个地方很难打。反正这个是反方在这个议题上面的弱势。那当初我跟金老师为什么要定这个题目，其实就是让你们去做一个思考。因为各位同学，你们会发现你们原则上刚碰到狗这个议题的时候，你们会怎么样？会觉得是不能吃的，吃狗吃。可是当你们深入去探讨时，你会发现好像有一点点怪怪。那为什么怪？就是因为我们现今的社会强调一种多元价值、多元的文化。那当你去禁止一个人吃狗的时候，你等于用一种多数人的我觉得狗是我们最好的朋友，所以不该吃狗。我们是会变成是一种有点像是多数暴力的那种概念，去强迫其他人不可以做你觉得错误的事情。然而这件事情它的本质上或许并没有错误，吃猫吃狗吃鸭吃鸡吃猪吃牛，它们或许是没有太大的一个关联性，跟着没有太大一个差异性。好，那另外一个问题郑三你们提到处理流浪狗，请问一下，你们处理流浪狗的部分，刚刚反方有提到，处理流浪狗会造成这个你们自己提到的，现在处理流浪狗是一个很耗费成本的一个事情，对不对？所以你们吃狗肉就不会这个吃狗肉之后就可以处理掉流浪狗的问题，这是你们的概念吗？应该说，我们现在把狗拿去安乐死，它不只是因为你们的部分，你们在这个部分没有讲得很清楚，你们狗肉跟这个流浪狗的关联性到底是？安乐死它也是要处理狗的尸体，那这也是需要钱。那这样子其实你们去吃狗去有一个合法程序，那也是 OK 的。就像吃猪，它有一个合法程序，我们还是要花钱。所以就是安乐死的这一个，与其把它安乐死，不如把它拿来卖，是这意思吗？对吧？你们的意思是这样，可是你们没有讲得明白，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你们在做这个关联的时候，没有把它做得很清楚。我那时候就有一个问题，很多的问题说，到底你们处理流浪狗跟这个狗肉的关系是什么？那处理流浪狗又是谁去处理？一样是官方吗？还是民间？那民间的话，证照要怎么发等等的，是不是要有相关的一种，比如提到检疫程序等等的？所以这个部分没有听到你们有这一个着力的，你们就说提到，所以这个部分是一个小问题。好，那剩下的可能就是一些双方各自的一些状况。那
必须提一下反三角的国际形象，我觉得是蛮特别，因为我们之前老师在听他辩论讨论的时候没有提到国际形象这个部分，可是你们把国际形象拉到联合国的时候呢，就会有一点点不是那么的时间拉无限上纲的，你懂那个意思吗？就是有点拉过头，因为台湾能不能进联合国的原因不会是因为，原则上不会因为你的吃狗肉国际形象的但是国际形象是一个不错的，该怎么讲，蛮有创意蛮有创意的一个着力点，所以不错。好，那我讲的部分大概就是这样。那各位同学，如果你们有兴趣要来问老师，你们可能这个申论或者一些小问题的时候你们可以来找我。那另外还有这个申论技巧的部分，你们班我不知道可是我们班这个明显的有进步，看稿的一个状况比较少，但是还是都会看稿。其实申论的一个部分最棒的，我个人看到是反二的部分，反二是。人想人想要看稿，不过他看稿的第一个，他的这个他的频率没那么高第二个，各位同学们注意他的肢体动作，他在讲话的时候会怎么样？他身体是往前的，他会这样讲，手是放下来的。你会发现这个动作是有一种权威性的，你们明白吗？所以他天生，我不知道他有没有想过来，他自然而然就是这样子，手会放下来。当你身体往前这种肢体动作的时候，人家就会怎么样？会去被你吸引住。那另外他会看其他人的眼睛，那相对的在我们这方部分，大多数都是这样子，念念之后头抬起来，念念之后头抬起来。你们有克制住自己看稿的意念，可是对于这种眼神交汇的一种概念可能不是那么好。所以其实申论的这个，你们在讲话当中最好的是这个反二。那另外还有，你们这个也是跟我不知道你们刚才提过，你们在质询的时候，我们的反应质询的时候就是这样眼直勾勾的看着对方，你们没有要看观众的意思。比如说这样讲好了，我们刚提到这个，就比如说，正好我提到一个问题，像刚刚提到，你说这个猫，你说这个狗，它有功能，所以我们不吃它，对不对？你会发现老师在讲的时候头会怎么样？会看观众，否则你就只是，你说这个狗叭叭叭叭，你没有给观众一种眼神交接的概念，所以当你们记住在质询的时候，要看观众，同样的被质询也是，你不要从头到尾不看人家，那很没礼貌，懂吗？你被质询的时候，你可以听一下那些，好，我知道。那你讲的时候，其实是要对着观众讲。OK， 好，那我们接下来请静老师补充一下他的部分。这个志轩老师他讲的蛮多的那我就来做一些补充其实今天看同学的一个表现，我觉得是有比1年级还要更稳重、更成熟一些。那当然还是有一些比较不足的地方。那我就针对今天的一些小问题做一些说明。同学应该要知道上台就是不能够和自己的组员有其他的互动。我发现这一点就是两方都没有做到都还是有做一些小小的互动。那上台就是说你就是要专心和这个你的观众和你的对手做意见的陈述，就不应该再寻求任何的帮助因为你应该事先都已经准备好事情都应该准备好。然后第二个当然必须要称赞各位同学的部分就是我觉得怎么讲呢？我说我们这一方我们这一方大家和对方其实彼此之间团队合作的部分都有看到，就是说对方问的问题你在咨询的过程中你可能没有办法来不及回答怎么办？时间到了下一个同学马上上来帮他回答。我觉得这一点就是做两方都有做到这是我看到就是有做团队合作的部分。因为我们现在辩论是打团体战所以说你们彼此之间就是要互相的帮助要互相的帮助那我觉得你们有提到一点论点还不错就是我上一次没有提到，你在班内辩论的时候，就是人不会什么都吃什么都吃的问题，无限上纲到最后任何东西都可以吃对那这一点是我之前没有想过的。今天我们吃狗，可能下一次一个开放是什么？如果你
如果说我们什么东西都可以吃的话，我们可以推到任何的生物，除了人之外，对不对？除了人之外，什么都可以吃。那可能在道德上啊，在宗教，有些可能宗教议题上，可能会触犯到一些，我也不晓得啦。当什么东西都可以吃的那个境界，跟那个社会是怎样的社会？我听到这个的时候，我会去反思到这一点。那当然，我们的正方也有不错的就是在技巧上面。第三位那位，我对他印象蛮深刻。他技巧是什么？他会主导议题，他会带你，就是说你无形中被陷进去了。人家问你什么，你就被他牵进去，等于是陷入他的圈套当中。你不仅要回答他问题嘛，就是说你这个问题呢是没有价值的，我来回答你，等等，就是你在问答之间的时候，你要坚持自己的立场，不要被人家的问题带着走，不要被人家的问题带着走。这是我刚刚在那一场辩论当中印象蛮深刻的。那还有没有什么呢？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好，那你们的议题核心就是说有选择，对不对？就是说在吃东西上面可以做一个选择，狗也是一种选择。那你们刚刚的议题核心虽然你们没有明讲出来，但是我在下面其实可以听得很清楚你们刚刚也没有说就是有关于成本的问题。你们刚刚三个人都有讲到成本，对，你为了要吃狗，对，我们关注到自由，我们尊重少数人的权利，我们为了要吃狗，但是在成本效益上，似乎为了满足少数人，我们必须要重新做一套新的检验，成立一个新的政府机构，然后再进行养狗。过去台湾没有这个经验，今天如果养鸡养鸭很简单，台湾过去有经验，我们只可以大量的生产，而且他们也是大量的食用人口，在台湾的市场是来说是比较大。那台湾你今天要新的食狗产业，这个狗罐头狗肉它的一个买卖这整个这个市场的机制，你要重新建立起来，不知道它花多少的成本，为了少数人的想吃，这其实有点像另外一个议题，就是说，你赞不赞成花东建立高速公路？花东很赞成，为什么？促进经济成长。可是问题是，需求的人少成本太大效益不够那我们就会说，那这样不是你这样不是忽视花东人的基本权利？为什么西部有高速公路？为什么可以有捷运？为什么东部就不行？花莲可不可以做一个捷运？可以但是你要花很大的成本去满足少数人的需求。我是思考到，我觉得成本的问题和这个平等的问题，食用狗肉的自由的问题，它其实我觉得是互相碰撞。你们其实可以针对成本这一题就是往下扣如果是你们的话那如果我是正方的话，我觉得从这个人权基本的自由从这个不应该用暴力少数暴力这是多数暴力的方式来限制少数人的自由，这样的论点去看。这是我在这场辩论上看到的。那同学可能还是不太熟悉，对，不太成熟，但是经过这一次的辩论，还有一个很紧张的，手在抖，那这个讲稿手在抖，然后有点口急。我想这都是可以训练，后天训练这今天只是一个经验大家互相的切磋。下一次这个我相信会有不一样，因为你有经验之后会有不一样的，对有下一次没有下一次。第三次有这是段考前还有一次，对不对？段考前还有一次，对不对？预计不能再跟大家做一个讨论。不要了，是不是？大家都累了，休息一下。我们还有很多个礼拜嘛，我们休息好几个礼拜。不要。最后补充一点资料的精细度不太够。你会发现你们在打烂仗、泥巴仗，但双方脸上都抹满了泥巴，有没有这样？不够细，懂吗？资料要找得再更细一点。像对方质问你们数据，100万分之一，
哪个地方来的？哦，这个对啊，或许你看哪个地方看到啊，哪个地方的？哦，说不定它只是某个省的其中一个百万分之一。它真的是全部都吃狗肉吗？好像也不见得，或许只有几个重点城市。好，那还有我觉得啊，就说我们方好了，你们在找这个哦，你们说，如果你们在举韩国吃狗肉只有老年人，哎，这个是你们讲的吗？只有老年人和年轻的男子，如果能够举出一些更实际的数据，就是说你们在辩论的时候，我觉得可以再更细致一点，好，更细致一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有关于流浪狗的问题，我一直下面听着觉得很奇怪。流浪狗我们物尽其用，拿来吃，对不对？物尽其用拿来吃，但是问题是你真的会吃吗？经过检验的，好，今天说这只赖皮狗，哦，毛都掉光，也没有病哦，啊，检验合格，你要不要吃？你会吃吗？对不对？你会不会选择吃？然后你今天输到国外说，好，国外知道你这个狗呢是流浪，人家要进口。哦，即使你检验合格，就像美牛也是检验合格啊，对，检验合格，哦，这可以吃，但是你要吃吗？不吃。所以我不晓得啊，就是你们扯到流浪狗，解决流浪狗问题，应该不是说为了要解决流浪狗问题而吃狗，而是为了我们要吃狗有吃狗的自由，我们要独立的设立一个类似像养鸡场啊、养鸭场、养狗场，然后来吃狗，而不是为了解决流浪狗问题而吃狗。对，大概是我以上的一些想法和意见。好，那如果呢，就是能给你们做一些补充的或者是一些就是都是可以的吧，这样子。哎，我们好像还没有，还没关掉。好，那我们今天。